什么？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这是一个杯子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一个杯子。那是什么？那是一台电脑。那是什么？那是一台电脑。桌子上有什么？桌子上有两杯茶。桌子上有什么？桌子上有两杯茶。椅子上是什么？椅子上是一只猫。椅子上是什么？椅子上是一只猫。今天你想吃什么？今天我想吃米饭。今天你想吃什么？今天我想吃米饭。你们想喝什么？两杯咖啡，两杯茶。你们想喝什么？两杯咖啡，两杯茶。你在做什么？我在读书。你在做什么？我在读书。请问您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王芳。请问您叫什么名字？我叫王芳。你爱吃什么水果？我爱吃苹果。你爱吃什么水果？我爱吃苹果。你在读什么书？我在读汉语书。你在读什么书？我在读汉语书。昨天你看了什么电影？昨天我看了中国电影。昨天你看了什么电影？昨天我看了中国电影。